嗨，最近陆续有接到许多玩家反映我们 PDW 的后托尾盖电池没有办法装进去的问题，所以我们有在做了第二版的后托尾盖，现在这是样品。那我们现在就来实测看看，我们第二版的后托尾盖是不是可以让一般的 T 叉电池装进去。好，那我们现在来实测看看第一代跟第二代两款后托尾盖安装的时间差了多少。我们可以明显发现，第一代跟第二代的尾盖在安装及拆卸上面已经相差了许多。很明显可以看到，我们第一代跟第二代的差别，是我们后托尾盖在第二代部分做了加长，延伸了大约2至3公分左右。那我们在螺牙的部分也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不一样，这是大概5圈的螺牙，那我们这边新款的它大概只有3圈半左右的螺牙。好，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实测安装。那这是一般市面上的 T 叉电池，放入电池放置区里面。好，这时候再上我们的新款的尾盖。好，安装的过程中会发现比前款的电池尾盖方便许多。好，